哦，今天是台湾农历春节的大年初一，我祝福台湾全国的同胞兔年行大运，阖家平安，大家成功啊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大赚钱哈、哦！我们团结台湾，保卫我们的国家哦，让我们呐啊有繁经济繁荣，社会安定啊，我们国家富强的生活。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！